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0年10月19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63篇第1节到第8节，出来及记第40章34节到38节，启示录18章第1节到第10节，19节到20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是什么人的荣耀？一句俗语话讲，观察看了后，才会当来论定啦吼。中文讲叫做盖棺论定吼。意思就是讲，一个人死了后，伊的成就、伊的一切的功劳、过错，还是荣耀，还是其他的评价，拢互后代的人来评论。换一句话来讲，即盖棺，也是讲棺材看挂了后，真歹势讲，就是讲已经无机会啊，吼。即个功劳也好，过失也好，已经论定啊。通常来讲，面对一个人离世，吼，也是讲破重病，一般的人袂讲无好听的话啦，吼。总是会讲几句好听的话，特别是对伫过身的人来讲，咱通常拢袂讲安尼，甲伊讲足歹听、足重的话吼。甚至咱会讲几句安尼恶乐的话，也是讲安尼较好听的咱讲场面话啦吼。这是因为人非常伫意即个面子的问题，非常注重家己的荣誉啦吼，还是讲荣耀啦吼。个人的荣耀对某一寡人的职业来讲是非常重要的，特别咱讲军人啦吼。一个军人你若特别也是讲将官退伍了后。伊的一生的成就，除了伊的官阶以外，伊会可能甲你讲的是会讲着讲哦，我得到偌济奖章啦，得到偌济的即个荣誉证啊吼，也是讲荣誉即个勋章吼，等等遮个代志，对伫倒活地遮个人来讲，检查遮个真重要。但是，当人一旦失去性命，还佫会当被纪念偌久？对历史来看，人过一段时间了后，渐渐就受到淡忘，可能会去互记得的，可嘛无几个人啦吼。个人的荣耀、名誉，真正有遐尼重要吗？这值得咱去思考的代志啦吼。启示录的经文内底讲到巴比伦的荣耀，巴比伦帝国的荣耀，伊是捌是一个真有权柄、非常荣耀的一个帝国。但是伊有缘也会败落嘛吼。事实上，咱来思考这项代志啦吼。启示录的时期并毋是巴比伦的时期，互咱注意了解吼。但是为什么启示录伫即个初代教会的启示录，伊会用巴比伦呢？当然，这有伊的政治的背景啦吼。罗马帝国是一个极权的统治，通常是无接受人民的批评。对人民的批评是非常敏感的，所以启示录的读者约翰，伊就用伊要批评罗马政府，但是伊无直接批评，伊用巴比伦来类比，用巴比伦来类比。像讲伫启示录内底讲大阴符，其实嘛是咧讲着罗马政府啦吼。用安尼的角度来提醒咱，虽然是遮尔荣耀的一个国家，伊有缘的败落。咱来去思考伫即个世界历史的中间，有两个国家自称也是讲被称作日
无热的国家。第一个是西班牙，但是咱较熟的是英国。西班牙的国王 Carlos 第一世，伊安尼讲啦，伊讲伫我的领土的顶悬，日头永远无落来，意思就是讲，伊所统治的领土是遍及全世界逐个时区啦，所以讲伊的国土内底永远是日时啦，永远是日时，这个代表讲伊安尼，伊的国势真大真荣耀，虽然是安尼，有两个国家捌安尼自称也是被称，我讲咱人的荣耀毋是永远的啦。除了咱真正认捌咱的荣耀，就是上帝的荣耀。咱只不过是活伫其中尔点。出埃及记40章摕到摩西的即个会幕建设已经完成。其实迄毋是摩西的荣耀，虽然伫伊的时代起好势。这个即摆互牧师来联想到现代教会的建筑，到底是甚物人的功劳？咱知影过去有真侪迄个政府的机关，足爱伫迄个建筑内底刻甚物人的名安尼吼，甚物人的荣耀？咱知影伫美国加州甘仔县即个原本伊的名叫做美国改革宗黄林区社区教会的一间真大间的教会，伫个20周年的时阵，礼拜2起好了后，就改名，成做全世界足出名的，叫做水晶教堂。这个名真响亮，因为伊的礼拜堂嘛金死死。这个通互这个名，这个礼拜堂也是起造的人得到荣耀嘛？这敢真正遮重要？改名敢真正遮重要？黄林区的社区教会真普通吗？对啦，其实是真普通啦但是因为这个教会的名的普通，互人受到提醒，上帝的名得到荣耀，较是重要的。咱看起今仔日的经文记载，当会幕起造好势的时阵，摩西无才调进入会幕，因为迄个会幕有上帝云彩伫咧，上帝荣耀伫遐。即个会幕是为着上帝的荣耀来起，毋是为着摩西来起的。历代志下5章11节到14节也有相关的记载。第一届所罗门的献堂的中间，提醒了咱毋通伤过注重家己的荣耀，袂记起咱的礼拜堂，咱的生命的目的也是为着荣耀上帝来存在。所以咱千万毋通颠倒，爱会记起荣耀上帝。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0年10月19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63篇第1节到第8节，出埃及记第14章的34到38节，启示录第18章的第1节到第10节，19到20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谁的荣耀？有一句成语说盖棺论定，意思就是说，当一个人死后，棺材盖了之后，他一生的成就、功过、荣誉，就等后代对他的评价来论断了。换句话说，当棺材盖了之后，表示一个人没有生命了，也不再有机会了。功过已经定，那他的时代已经过去了。那么通常我们在面对一个人要离世的时候，或是生重病的时候，人们总是不会想要说不好听的话，
总是会几句这个好听的话，或是对于刚刚过世的人会讲几句褒奖安慰的话，所谓负面的话，大概都不会有人来讲这样子啊。因为人们非常在意面子的问题，非常重视自己的荣誉。个人的荣誉对于某些人的职务是非常重要的，特别是一个军人。当一位军人如果从军中退伍之后呢，你会听到他讲述他的这个军旅生活，他会讲到他一生的成就，除了他的官阶之外，他得了多少奖章啦、荣耀啦，还有这个荣誉状啊等等的。对于活着的人，活在当下的人，或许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但是，一旦人失去了生命，他到底还能被纪念多久？过了一段时间之后，还有几个人会被记得？也许在历史当中非常重要的几个人物，他还会被记得啦哈。个人的荣誉、荣耀，真的有那么重要吗？这值得我们基督徒来思考的一件事情。启示录的经文里面，他提到了巴比伦帝国，这个是一个曾经非常拥有权柄啊、非常荣耀的一个帝国，但是它也会败落。事实上，我们如果敏感的人，您可能会觉得奇怪，在初代教会启示录的时期，根本不是巴比伦的时期呀，为什么会讲到巴比伦呢？这个让我们来思考了。当然有一个所谓的政治权柄的问题。我们都知道，这个集权的统治不喜欢人民批评他，所以罗马的权柄他不喜欢人民来批判他。那约翰他是活在罗马统治之下的人，他对罗马政府有一些批判。那他不能直接批判，他只能用比喻式的。所以在启示录里面，他用两个比较大的项目来类比，一个就是巴比伦，一个是大淫妇啊。那巴比伦其实是在暗喻罗马帝国了哈。罗马帝国也曾经光荣一段时间，也其实非常久的时间了啊。但是它也败落了。在后面的历史里面，特别在殖民时代里面，有两个日不落国产生。我们通常比较熟悉的是英国啦。其实第一个被称为日不落国，是因为西班牙的国王Carlos 一世他自己这样说。他说，在真的领土上，太阳永远不落下，意思就是说，它的领土遍及了世界的各个时区，它的领土所到之地呢，都是白天啊。他的意思是这样子。那现在这些帝国在哪里？也都败落了啊。无论是西班牙也好，无论是这个英国也好，这样的帝国也渐渐在萎缩的当中啊，甚至已经连本土都要分裂了啊。我们如果不能记得人的荣耀只是一个短暂的，无法是永恒的，除非我们真的认识我们的荣耀其实就是上帝的荣耀，我们只不过是在上帝的荣耀下的一个片刻而已。出埃及记的第40章经文里面提到，摩西所建设上帝的会幕已经完成，但那并不是为了摩西而建，也不是摩西的荣耀。这样的经文让牧师再一次的联想到现代教会的建堂，到底是谁的功劳，谁的荣耀，彰显了谁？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
有一间教会，原本它的名称称为美国改革中园林式社区教会。这听起来默默无名的教会，其实它是赫赫有名的、非常有名的水晶教堂的前身。因为他们建堂，这个不是建堂，这个教会设立20周年的时候，这个礼拜堂盖好了啊。因为礼拜堂盖好之后，就改名称为水晶教堂 （Crystal Cathedral）， 变成了一个非常响亮的名称。因为呢，他们有一个亮晶晶的礼拜堂，这样的外观而得到的荣耀。是真的我们所重视的吗？真的很重要吗？园林式社区教会这么那么通俗吗？其实也是啦，也就是因为很平常、很通俗、很平凡，才会让我们记得要彰显上帝的荣耀，不是吗？会幕落成的时候，我们看到了上帝的荣耀充满了会幕。摩西他无法进入在会幕里面，因为会幕有云彩，云彩代表了上帝。这个会幕是为了上帝的荣耀而建的，不是为了摩西的荣耀而建的。在历代志下第5章11到14节也有相同的第一次的献堂，所罗门王的时代。也告诉我们这样子，云彩充满了整个的会堂、圣殿，祭司都没有地方可以站。这提醒我们不要过分重视自己的荣耀，忘记了我们的礼拜堂，我们的生命的目的其实是为了要荣耀上帝而存在，千万不要本末倒置。